Hello 啊，大家好，我是逍遥散会。这就是我这个月又省下来的一台折叠自行车。前面的视频是折叠自行车的打开演示，现在咱们来说说这台折叠自行车的优缺点，还有这几天骑行下来的感受。最后说一下异响问题的解决方法。因为需求是放在车的后备箱中，所以主要考虑因素是尺寸。经过比较，最终选择了这台大行412 14寸超小折叠自行车。关于相关的开箱视频，大家可以看我之前的作品。非常感谢您的点赞关注。首先来说说这412的优点，它号称折叠中的飞度，小巧便携，整车重量约8.5公斤，折起来可以放到手提袋中，感觉是上公交车、地铁、火车都没问题。如果放在车后备箱中，还可以轻松放下我的折叠滑板车。其次，这台车你别看它小，但是非常好骑，巡航速度可以达到20到25公里每小时，可以轻松的超过我的电动滑板车。100公里油耗大约是3到4个馒头，或者2碗大米饭，可以无视堵车。通过膀胱，经常可以看到司机们投来羡慕的小眼神啊。关于缺点嘛，由于众所周知的原因，所以性价比不高。但是按现在的油价来说，大约3箱油就可以拿下。还有就是这车的车座过于硬，长时间骑行舒适度较差，部分自带的配件也较为廉价。现在国内很多折叠自行车品牌的技术，很多都是仿大行的，因此大行的配件很多，设计改装非常方便。因为是14寸的小轮，骑行稳定性稍差，减震一般，没有变速。它适合市区道路，如果有越野需求的朋友，不建议选择。关于铝合金折叠车异响，这个位置可以滴几滴机油即可解决。好了，今天暂时到这里，下期准备加装一些配置，来保证咱们骑行的安全。具体效果如何，咱们下期见。感谢您的关注和订阅，散会，拜拜。